今天跟朋友们分享一下，如果在美国感冒咳嗽了怎么办啊？因为有一些新来美国的朋友呢，刚来的时候在美国这边也没有去买这边的医疗保险。朋友们也都知道，美国这边看病特别贵，尤其去老美这边的医院特别贵。所以呢，如果假定咱们在美国这边，在旧金山这边气候还比较凉爽啊，甚至有点冷。所以呢，如果朋友们有一个什么头疼脑热的或者感冒发烧这种的，感冒咳嗽什么的也很正常。包括我在美国这2年多也是感冒了若干次，然后也是这方面也一直很有心得。我也没有去老美的医院，因为也去不起嘛。所以跟朋友们分享一下，就是如果哪天你发现在美国突然感冒了、咳嗽了，怎么办呢？对吧？我的建议呢，如果在美国这边，如果你能找到当地的唐人街，或者假定这个地方没有唐人街，但是有中国人、华人聚居的地方呢，你可以到那边去买一些，就可以花很少的钱去买一些类似于中药啊。就比方说，我举例子吧，在旧金山这边的唐人街呢，就可以找到这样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专门销售中国药品的。那么一个商店啊，如果进入那个药店呢，你会有这种错觉，你会觉得好像进了中国的药店，因为它甚至有那种小抽屉啊，那种小抽屉呢，就是那种像中国那种的他会拿着一个小秤，带秤砣那种小秤，然后呢会给你称重量，比如说你买陈皮，比方说像咱们风寒感冒咳嗽了，这个痰出不来，那么你就可以到那边去买那个陈皮，陈皮就是橘子皮。我在美国，一开始在感冒的时候，我没有找到那个药店，我就自己用那个橘子皮，我去超市，然后买的这个橘子，然后买的冰糖啊，这边的冰糖是那种黄颜色的冰糖，然后买的这个枸杞子，买的还有我想啊，还有那种就是川贝，川贝。我以前在国内咳嗽的时候喝那个蛇胆川贝叶，我当时以为川贝是一种海鲜呢，结果后来到了美国之后呢，我看到它呢，因为好多中国的这个小的这个药店呀，或者小的那种卖什么人参鹿茸的这些店呢，都有什么枸杞子呀、川贝呀什么的，人参什么的，然后我才知道那个川贝呢，就像那种在国内吃那个米粒儿叫薏仁那种米粒儿一样，圆圆的、白白的这个那个豆粒儿一样的。所以说呢，止咳呢，你看，因为在国内咱们喝那个叫蛇胆川贝叶啊，那么呢，在美国这边蛇胆我不知道啊，但是川贝是有的，川贝有。然后在旧金山这边的药店呢，它川贝呢有最大那个药店是在花园角广场的北边，就在花园角广场正对着啊，有一个叫什么名字我忘了，叫伊利臣药店吧啊，依靠的依，力量的力，大臣的臣，然后。他那块儿就卖那个川贝，它川贝分2种，一种是便宜的，1两是大约4美元，一种是贵的，1两大约是35美元啊。贵的是川贝是野生的川贝，然后便宜的是那种种植的啊，好像从中国种植运过来的吧。反正买便宜的就行，我觉得差不多吧，就是不管是种植的还是野生的，它那个成分都差不多吧。有的时候你说一些野生的，比如说咱们吃一些动物的肉什么的，你说。它是野生的好吗？野生的有的时候反正不安全，因为野生的地方，它环境太复杂了，它吃一些垃圾呀，或者吃一些脏东西呀，可能有的时候野生那个动物呀，那个安全性还没有家养的那样安全的。虽然家养的动物有的时候会有一些什么抗生素什么的，但是它至少它没有那些寄生虫嘛。因为以前他们在吃一些，我知道他们有些人在吃一些蛇呀，或者吃一些青蛙什么的。那都有好多寄生虫嘛里边，因为它是野生的，它在一些阴暗的角落里吃那些脏东西活着的，虽然说是野味儿，但是不安全嘛，对吧？所以说可以买川贝，川贝你可以买2两，也不贵嘛，买2两川贝，然后再买2两陈皮，然后2两川贝和2两陈皮呢可以炖4次汤，就是说川贝、陈皮再加冰糖这3样就可以了。川贝是止咳的，陈皮也是化痰的吧？然后冰糖好像也是能发汗吧啊，如果是我的话，我在里边会加一些姜片儿，再加枸杞子，枸杞子是补气的啊。我觉得反正我当时治感冒的时候，治感冒咳嗽的时候，有一阵儿我是整宿的咳嗽，但是也去不起医院嘛，所以我就当时我记得，我用那个橘子皮，还买了点川贝，里边放上你看放了好多，放的是川贝，放的橘子皮。放的大萝卜，白色的大萝卜，
又放了雪梨、冰糖，我想还放什么了？枸杞子，好像还放了大枣啊。我记得当时我就熬那个汤，喝了不少那个汤，完了后来一发汗，然后这个痰也出来了。所以我觉得，如果朋友们在美国感冒咳嗽了，就可以买这样的自己去熬汤喝，我觉得是可以的。另外呢，在旧金山这边的那个华人的药店呢，中国产那些药都有，比如说北京同仁堂生产那个小白粒儿那种水丸，叫气管炎丸啊，我在国内也吃过，这边也有。然后还有什么叫可特灵胶囊，是广州白云山生产的，它用一种什么桉树叶提取物做的吧，也是那种纯中药。还有什么什么止咳口服液之类的都有啊。所以我觉得朋友们如果在美国这边突然感冒咳嗽了，不要慌。一个是及时的去到这个唐人街去买一些咱们以前的中国比较熟悉的这种发汗的。但是也有朋友说喝热水，但是我不太赞成单独喝热水，因为喝热水没有什么能量嘛。但是你如果说你把这些什么川贝了、陈皮呀、什么枸杞子啊、冰糖呀、大枣啊，把这些包括大萝卜还有雪梨，因为梨是镇咳的嘛，你把这些东西给它熬成汤，你喝完汤汁之后，你把这个干的也吃了，至少能够补充点体力吧，就对你的身体可能比较好的，我觉得，对吧？所以呢，喝白开水可能虽然能够发汗，但是呢它没有能量。但是你要喝这个熬的汤呢，对，还有个姜片，你要喝这个汤呢，你就可以让你这个身体不但发汗，而且能够补充能量啊，补充葡萄糖呗啊。所以我建议朋友们去去唐人街买这样的像川贝啊、陈皮啊、枸杞子啊、大枣啊、姜啊、白萝卜呀、雪梨啊。那个梨要买雪梨，不要买那种什么，我觉得雪梨最好啊。其他什么香水梨啊、什么南水梨，我觉得不要买，就买那种雪梨可能是最好的。然后另外呢，还可以像我所说的去买那个气管炎丸呀，或者而且这边还有那个深圳产的那个39感冒颗粒。它这个感冒呢分两种，一种是风寒感冒，一种是风热感冒。对于咳嗽呢，我的感觉是因为在国内我差不多每1-2年都得输一次液，我咳嗽的比较厉害，然后当时也研究了关于咳嗽的话题，然后得出的结论是止咳可能更重要的是化痰，你把这个痰先化出来，先把痰吐出来可能就好了。因为痰里边有好多病菌嘛，如果你这个痰出不来的话，那么这个痰在你的气管里啊，或者是不是会进到肺里我不知道啊，那么可能就会感染吧。所以呢，如果把这个痰清出来，我曾经在网上查过怎么样吐痰，怎么样卡痰，但是有的朋友可能学不会啊。在美国这边呢，反正就是像我刚才所分享的吧，供朋友们做一个参考，这样花不多少钱。但是唐人街这边一般他在收费的时候呢，他只能是收这个现金，他一般不刷卡啊，但是也花不了多少钱，一般也就$20就够了吧，应该买这些东西哈。所以就供朋友们参考吧。如果说觉得买那个陈皮不想花买陈皮这个钱呢，你就买橘子，对吧？你把这个橘子吃了，把橘子皮洗干净了，用橘子皮也一样啊。虽然不是陈皮，但是也算新皮吧，也可以有发汗这个作用吧。这是我跟朋友们分享的在美国这边治疗感冒咳嗽的一个方法吧，或者我的一些心得。同时呢，另一点非常重要的是要保持体力啊，就是保持休息啊，就是不要把这个赚钱看得太重。有的朋友感冒了、咳嗽了也在坚持上班，但是我觉得弄不好可能会弄成肺心病，因为你如果这个咳嗽治疗的不及时呢，可能会变成气管炎，甚至变成肺炎，然后再变成肺心病或者心肌炎，那个时候就回天乏力了。在美国这边，据说感冒是当成大病来治的，然后每年美国这边感冒，有的人就失去生命了，就甚至说每年好像差不多有2000人因为感冒、因为流感而失去生命吧。所以大家真的不要掉以轻心。然后呢，我觉得不管是咱们吃什么药，当然也有朋友说去美国这边的超市买那些西药啊，那些什么感冒胶囊之类的。但是我也查过，因为我以前在饭店打工的时候，有朋友给我拿过这个感冒药啊，是在超市买的。后来我看了一下那个英文的说明，上面写着用于镇痛，什么缓解发烧好像是，但是我感觉它可能能缓解这个症状，但是也许不能从根本上去
发汗什么的吧，我觉得是这样。而且它这个西药会不会对肾或者肝有毒害呀？但是中药也有，但是我总觉得可能就是在美国这边超市买的那些感冒药呢，它是镇痛，就是说它让你的症状缓解，但是好像不能治疗吧？因为你感冒之后，无论是病毒性的感冒还是什么感冒，你总会有一个自然的病程，对吧？总会遭点罪吧？但是这个过程呢，如果你能喝点咱们中国人比较好吸收的这种传统的这种汤剂，可能会好吧？对吧？我个人是不太倾向于吃这个洋人的这种感冒药的啊。我觉得那个没有咱们传统的中国的这种熬汤这种的姜汤呀，或者这种川贝陈皮汤好啊，这是我的建议吧。但是不管怎么说，一旦感冒发烧了，一旦感冒咳嗽了，尽量的去休息吧，对吧？然后请几天假，然后把这个关口度过，不要让这个慢性的炎症不要让这个急性的炎症变成慢性的炎症，因为你在急性期如果不好好治的话，那么就会转变成慢性，像那个气管炎啊，急性气管炎你不治的话，就变成慢性支气管炎啊，就变成老慢支了，就变成了老年性慢性支气管炎吧，甚至会对心脏都有侵害啊。所以这是今天跟朋友们分享的一些在美国感冒咳嗽的一些治疗的一些方法吧，不一定对，但是呢，供参考吧，就是只是作为一个参考啊，但是呢，还是对于那些经济方面比较好的朋友，还是要去医院呢或者说去一些比较好的，当然这边也有中医的诊所啊。我这边因为属于美国这边的穷人嘛，就像某些人，就像旧金山这边一位华人移民律师的老婆说的，汤姆在中国混得不好，在美国混得也很差，是，所以说，既然在这混得很差，只能用这种比较便宜的方法来缓解自己的这个感冒咳嗽的症状吧所以说有病了就要去医院我这个呢只是作为一个没有钱的一个人的这么一种小小的心得吧在此就是分享一下吧，好吧，好了，再见了，拜拜，拜拜，再见，再见，拜拜。